再厉害的感冒不用再去瞎折腾，记好2个实用招，一个让你少受罪，一个让你少花冤枉钱。尤其是家里有老人小孩的，可千万要记好了。1. 今年亲热，不管是普通感冒、流行性感冒、上呼吸道感染，还是外感热症引起的高热不退、咽干咽痛、鼻塞咳嗽，都能用它来止咳祛痰、清热解毒、利咽生津。2. 小青脓，像是风寒袭肺导致咳嗽、咳白痰、鼻塞、流清涕、手脚冰凉、怕冷的朋友，就可以用它来解表化饮、止咳平喘。都记好了吗？